by Two 四日五日一连两天在台北南港展览馆举办演唱会，五位男孩足足唱满三小时，共献唱24首歌曲。雨下之夜，我的爱已逐渐下雨时，站在路边，想象里纷飞的美丽。在中国生活7年的忙内兄宁凯，排练两天惊喜献唱一小段周杰伦的《简单爱》及《七里香》，尤其标准中国发音让台下粉丝超惊艳，也跟着一起大合唱。我想着这样牵着你的手不放开，爱可不可以简简单单你入伤害，靠着我的肩膀在我胸口睡着，像这样的生活，我爱你，你爱我。